感谢主，耶稣是我们的一切。所以，如果我们真认识我们的主的话，你就会感觉到他是你人生中最大的需要。阿们。所以弟兄姐妹，我们真的求主上帝打开我们属灵的这一眼睛。所以那首诗歌一直讲，耶稣是医治者，耶稣是我们的这个福分，耶稣是我们的拯救者。感谢赞美主，在艰难当中里面，主不会放弃我们，他永远与我们同在。凡呼求主名的，就必得救。阿们。真的求主上帝恩待，我们就是要这样欢喜快乐来侍奉敬拜我们的主。哈利路亚！感谢主。还记得几年以前，应该不是几年，近期我有分享过，他这个什么去了？他们挖矿坑嘛，对不对？挖矿，就后来就有那个矿灾啊，发生那个灾变在里头，哇，那里头各式各样的宗教的人都在那里面。结果中间里面有一个，感谢上帝蒙上帝赐福的一个姓周的传道人。他说他在这个门口之外还没有发生那个灾矿的这个时候啊，矿灾的这个时候，他一直传福音给他们。他说信耶稣，我们看不到耶稣，耶稣能够拯救我们吗？你说信耶稣就得永生，到底永生是什么东西呀？感谢主，弟兄姐妹，就那一天真的应验了这一件事情。我们的主永远是我们的帮助者，他是我们的避难所，他是我们患难中随时的帮助。阿们。说那个矿灾下去，哇，所有的人都慌张啊，大家就抢着那个什么，你知道吗？那个氧气，因为它里面有那个氧气啊，供给他们。哇，结果到后来，那一些人啊，到最后实在没办法，他们就喊了他们的神的名字啊，有的喊这个，有的喊那个，有的怎么样？只有周宗儒传道喊耶稣的名字。结果后来发生了什么事呢？真正蒙恩得救，被主从矿在里面拯救出来的，就是周宗儒。阿们。他一出来，他就见证耶稣基督是又真又活的这个神啊！感谢赞美神，你所信靠的神是这样的神啊，在艰难当中，他与我们同在。弟兄姐妹，你们有没有感受到这一点呢？哎呀，好像没有。感谢主，你告诉你旁边的人说，你信的耶稣是最有能力的耶稣。然后再来讲，他是你人生的盼望。来，哇，刚刚那首诗歌，我相信你是医治者，我相信你是我的一切。哎呀，弟兄姐妹，我他们在那唱的这个时候里面，就被神的爱深深的摸走了。真的，我说实在，昨天晚上我没有睡觉，我不是因为服侍这个那个什么的紧张而睡不着，而是拉肚子。哇，翻来翻去，我说主啊，救我啊，救我！明天还有服侍，很疲惫，非常的疲惫。我一坐在那里，早上一来的这个时候，我整个精神啊都不对。然后那个阿公啊，还跟我在那里讲话，我眼睛已经睁不开了。感谢主，但是透过敬拜赞美，我的整个精神又重新恢复过来了。阿们。所以昨天这个早上的时间，我跟弟兄姐妹分享到什么呢？我说我们可以透过敬拜提升我们对神的认识，我们可以透过敬拜提升我们对上帝的敬畏，透过敬拜提升我们对他的这个侍奉。所以感谢神，只有在我们敬拜当中里面，我们可以调整我们与神之间的关系。然后透过这个敬拜，你能够看见到你是谁，然后呢，上帝把你摆在一个对的位置上，然后与神建立那个正常的关系。阿们。敬拜赞美何等的重要，所以我们每一次来都必须要预备好心了，要预备好心。感谢赞美神，能够尽早在我们聚会之前的半个小时到20分钟左右，早一点来到教会，我们一起在这里祷告。预备好我们的这个心。如果你的心没有预备好，你马上要进入到灵里面，好难哦，是不是？你看那个运动员他什么都没有预备，他什么都你马上让他在场上里面比赛，弟兄姐妹会发生什么？不是抽筋的抽筋就是跌倒，对不对？那速度他的成绩绝对不会拿出来的。属灵的生命也是一样的，我们要领受到上帝极大的祝福，弟兄姐妹早预备好。来到神面前，如果你的地方比较远一点，就在这里面就好好预备自己。哈利路亚。
一路在神面前敬拜，一路在神面前祷告，一路跟上帝哇调整那个关系。一进来赞美哇，感谢神，圣灵就大大浇灌我们，圣灵就恩膏于我们，阿门。感谢主，求主上帝恩待。你告诉你旁边的，尽量早点来啊。阿门。好，感谢主，我们拍掌把荣耀归给主。好嘞，主日是我们基督徒的欢庆，我们要把这个主的日子倒进去来。哈利路亚！我们讲礼拜天，亲爱的弟兄姐妹，那礼拜天是告诉谁的？啊，外邦人嘛，他们会去礼拜吗？礼拜天是谁啊？礼拜天，我们讲礼拜天，这个就是讲给基督徒听的嘛。因为礼拜天基督徒只有基督徒才会来敬拜，敬拜我们的这个主上帝，哈利路亚！所以主日我们讲这个是神的日子，所以弟兄姐妹，我们一定要在这个日子当中分别为圣。比如说今天就是主日。我们在那个称颂主，我们赞美上帝，弟兄姐妹，结果还有一些人在外面，你感觉怎么样呢？那你觉得主的日子，弟兄姐妹，所以我们求主今天来恩待我们主日，不管怎么样，一定要把它分别出来。我们就在主日当中里面，不但是要高举我们的主，也透过主日调整我们彼此之间的这个关系。所以在主日当中里面，是调整我们彼此之间最好的时间，最好的这个时刻。哈利路亚！而且赞美神，所以我们真的求主上帝恩待。我们非常看重主日，所以我们盼望我们在座的弟兄姐妹要把主日全然分别归给我们这个主。我们有6天的工作时间，有没有啊？够不够啊？哎呀，神明把它倒过来。哎呀，你6天来敬拜我，1天你去工作，那这样的话，哇，我们生活一定会陷入困境，对不对？但是上帝给我们6天的这个时间，他只要1天的这个时间，其实这1天就是让好好休息我们，调整我们的这个身体。因为我们每天忙碌，我们要好好的这个时间来休息的话，调整自己的这个身体，很快就死掉了，你知道没有？先感谢主，你告诉你旁边的，参加主日一定会寿命长的。所以，求主帮助我们。大概寿命比较短的，都是因为什么呢？主日没有分别出来，没有好好充分的休息时间。所以上帝留给我们这个时间，就是调整我们的身体，调整我们整个身体的这一个状况。哈利路亚！然后休息好了之后，隔天我们继续打拼，对不对？我说的有没有错啊？感谢赞美主，所以我们真的求主上帝，感谢赞美主。哈利路亚！好，今天有多少个弟兄姐妹来做见证？哇，感谢主哈！好，我先生1个人3分钟，阿们3分钟，尽量讲重点。你不要讲说我早上刷牙的时候我开那个热水，然后又开冷水那个过程我们就尽量把它缩短然后要穿衣服又穿什么？哎呀，后来我又把衣服换掉，又觉得不好看，那就是在那个地方就浪费了5分钟左右了我们就尽量把那个时间给缩短，讲重点。哈利路亚，3分钟应该够了。感谢赞美主。好，我们我看来多少个做见证的还有献诗的好，感谢主。好，我们先请那个慈柔他们2个，你们要献诗吗？好，年轻人好，我们先欢迎他们。等一下，我们就陆陆续续到前面来做见证，好不好？好，愿上帝赐福。